小田还有五分钟啊，我希望琴声很快响起来。 你真的是外星人啊！可是你长得跟我想的完全不一样。不是想着你，不一样。你既然会弹莫扎特，那就叫你莫扎特吧。你能不能起个好听点的？说，你来地球的目的究竟是什么？保护你啊！ 哦，哼，你这娃娃力气很重啊。